烤鱼啊，你就像我这么做，老好吃了，入味还不烂。今天红生把方法分享给大家。首先，咱先准备一条刚刚失炼的草鱼，改刀切成大大的小块，放入碗中来勺料酒、生抽、蚝油，少来点老抽、盐、胡椒粉，2勺老干妈，必须用你的左手抓拌均匀，腌制20分钟。起锅烧油，油热放葱姜蒜八角干辣椒，炒香铺上一层葱段，再铺上一层娃娃菜。咱们把这个鱼码入锅中，来一瓶快过期的啤酒，上盖中小火炖20分钟。如果您恰巧点开这个视频，手机还有电，求求大家给兄弟留下一个双击再走吧，就差您一个双击就能上热门了。红生在这里感谢您的支持。出锅前撒上葱花小米辣，超级好吃的啤酒鱼就制作完成了。感谢双击，感谢关注，感谢支持。